现在正在测试这个 Samsung Galaxy A73 的这个超级防震的视频拍摄，我现在正在走动，大家看看这个画面会不会稳定。我现在要跑一跑，大家觉得这一个超级防震的这个模式拍摄下的这个画面到底是否稳定呢？欢迎在这个留言section给我指导一下，谢谢。